小宝，小宝，吃饭啦！啊，干嘛呢？别打我！不打扰你是干啥呢？还带着听诊器、啊，听啥呀？你肚子不舒服了？哎呀，听快递啊！你能听出来里面是啥？听不出来。哎呀，那肯定听不出来啦，那是看病用的。你看，快递是用来拆的。来，妈妈这里有刀子，妈给你拆开看看里面是啥，好不好？好。哎呀，听得我大耳朵聋了。来，我打开看看里面是啥。这快递是用来拆的。啊？啊？怎么是个银色的东西啊？来，还有一层，来打开看。这是棒棒糖。那是啥呀？哎，我来打开呀。啥呀？哇，小宝，噔噔噔！哇，好吃的糖果耶！来，妈妈给你拆开，来尝一尝这个糖果好不好吃？好。就没味，看着就没味儿。哎呀，个小馋猫，给小宝打开，里面还有一只。我拿一个吃。可以，来，哇，好像小枣子耶！来，小宝，来拿一个尝一尝，好不好吃？好。这是什么糖呀？不知道。不知道，我看看，冬爪泡泡糖。你会不会吹泡泡呀？嗯，会啊，来吃吧。